大家好，我是许光汉，好久不见，你们最近还好吗？希望疫情赶快过去，大家还是不要掉以轻心，戴紧你的口罩。前阵子忙于工作，思考了很多事情，也沉淀了许多。接下来有很多事情想做，但第一件事就是我们九月贝拉浓浓杂志见。大家好，我是里奥纳多。哦，这正式哦。